我们今天来聊一个东西啊，就是我很希望告诉大家一点，就是情感认知它给大家带来的帮助。很早之前我提出过一个东西叫什么呢？叫窗口期。我不知道大家对这个东西有没有印象？就每个人的窗口期可以理解为什么呢？可以理解为人生阶段，在不同的人生阶段里，每个人需要的东西是不一样的。我讲一个很简单的东西，很多人很喜欢干一件事情啊。我们把这个先抛开来讲，很多人喜欢干一件事情，就是我知道大部分人其实都会有，就是提升自己，然后呢，让前任看到，然后发出什么呢？后悔啊。包括类似于像同学聚会这样的一些形式，包括就小学同学聚会啊、初中同学聚会啊、大学同学聚会啊，都有一种什么行为呢？就是去证明自己变得优秀了，或者说提升自己之后希望别人看到。那类似于这样的行为其实是了无意义的，真的是了无意义的。讲个最简单的，我这几天在网上看到一个故事，就是有一对人啊，有一对人很恩爱，他们俩很恩爱，但是就这个 A 和 B 他们是相爱的，但有一天A 就我们 A 是男的啊 ，A 是男的 ，A 在工作中顺利升职了，他很高兴，他想把这个东西分享给 B 嘛，我升职了，我加薪了，我们可以买车买房了，我们可以考虑结婚了。好，然后 B 在干嘛呢 ？B 他在干嘛？他在专心研究他的舞蹈啊，他是一个舞蹈生啊，他学舞，他练舞。然后 B 呢，他在参加一个舞蹈的一个聚会，然后呢，他获奖了，他获得了1等奖。对吧？然后他们彼此都希望对方去来恭喜自己，来贺喜自己，或者说来去得到对方的祝福，得到对方的认可啊，这个是赚到钱了。这个人呢，他赚到了钱，对吧？他代表更好的生活，他代表更优质的资源，或者说更优质的食物、生活环境，或者说生活品质，对吧？那这个获得了什么呢？获得了那种认可，或者说他是某种意义上的社会地位吧，你可以这样理解吧，社会认可吧。好，他们彼此都希望获得对方的认可，但是他们因为什么？因为彼此都在沉浸在自己的事情里嘛，对吧？这个是要什么？这个人要的是认可、鼓励、情绪价值。这个人要的是什么？这个人要的是认可、尊重、鼓励，对吧？好，因为这件事情，他们产生了分歧嘛。女的就觉得男的赚钱，对吧？没有我获奖重要啊。男的就觉得什么呢？男的觉得就是我辛苦养家，我努力工作，我升职加薪。对吧？你居然还要跟我发脾气？你说我没有来恭喜你，没有来到你获奖的现场，他们产生了分歧，然后分手了啊！然后分手了。那这里面有个最关键的是什么？最关键的是他们两个人都没有做错，一个在努力赚钱，更好的生活，对吧？那另外一个呢，他可能就觉得生活当中的这些小幸福是更重要的，或者说这个是什么呢？这个是情绪价值。那我们延展出来讲是什么呢？就是这一片区，它的方向是什么？它的方向是钱。这一片区，它的想要是什么？他想要的是感情。就对于这个人来讲，有没有钱无所谓，但是我一定要在我最开心的时候见到你，我一定要在我人生中最光彩的，或者说最幸福的，或者说我获奖的时候，我希望你能陪在我身边，我希望你能给我大大的拥抱，对吧？这是他想要的东西，叫感情吧，对吧？那这个人是什么？这个想要什么呢？更好的生活，跟这个女孩住进大房子，然后给这个女孩给彩礼，然后呢照顾好他爸妈，顺便照顾好自己爸妈，然后顺便再照顾好他啊。他们两个都没有错，但是他们错在一个什么地方？错在我们上面最讲的窗口期和人生阶段。情感认知能够帮助到你最大的一个帮助就是精准识别到就我们往上延伸，识别到对方想要什么。很多人有一个误解，就是什么呢？我只要有钱就无敌了，我只要帅就无敌了，我只要懂女人就无敌了。其实不是，每个人想要的东西是不一样的。你在他最缺钱的时候，你去跟他谈爱情，那这个叫扯淡，对吧？你在他最不缺钱的时候，他缺爱的时候，你去提供钱，对吧？你给错东西了就是我们说，如果你没有情感认知，你不知道对方的诉求，哪怕你是什么呢？你是高代表帅啊，高代表那个外形价值，富怎么写？等一下，高富帅，对吧？哪怕你是高富帅，你也会有问题啊，或者说你在高富帅的基础上，你加入了什么呢？你在女人堆里长大的，对吧？懂女人啊，这样一个条件，高富帅这样一个条件，加懂女人这样一个条件，无敌了吧？那接下来其实你还有一个问题是什么呢？给什么？去展示什么？展示什么？因为你作为高富帅，你杠杆的或者说你接触的女人，那肯定也是白富美这个级别的嘛，对吧？那他现在作为白富美这个阶段，你现在要考虑的是他需要什么？对于大部分白富美来说，其实他们需要的更多的是认可、陪伴和爱情嘛。爱情，白富美喜欢搞一点艺术类的东西，搞一点哲学类的东西。他搞这个东西是寻求标新立异，去寻求别人的认可，去寻求自我的认可啊。那如果你能懂他的话，在这一点上，你的高富帅他重要吗？不重要，因为在白富美身边有很多高富帅。那这个时候什么样的高富帅才能脱颖而出？肯定是懂他这些需求点的一个东西。所以说，决定了大部分人情感人生和爱情生活的东西是什么？是窗口期和人生阶段啊。这是我想要告诉大家的一点。如果
你没有把握住对方的窗口期，你不知道对方的核心诉求在哪儿，你不管怎么发力，你不管怎么去用力，不管怎么去认真，不管怎么去走心，不管用什么样的技巧和套路，最后你自己结果是什么呢？你最后的结果就是你给错他想要的东西了啊！你给错他想要的东西了。这个是我们今天要讲的第一点，也就是窗口期和人生阶段的一个重要性啊。这个是一个我认为吧，大部分人把这个点搞清楚了，才能够说你走到了懂女人的第一步啊，能够理解女人的第一步。